上一章呢，我们学习了这个教育观，对吧？我们第二章呢，来学习一下这个学生观哈，学生观。那看到这个名字“学生观”，肯定是对学生在教育教学活动当中，哎，他的一个地位或他的一个认识，他的一个看法，对吧？这就是学生观的内容。那当然啊，如果哈老师有一个正确的学生观，那么肯定会促进学生的一个健康发展。但是如果老师有一个错误的学生观的话，那肯定会阻碍学生的一个健康发展的哈。哎，所以这里边我们讲这个学生观了。那么跟对这个学生观哈，对于这个学生观呢，我们在考纲里边是如何要求的呢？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哈，在我们考纲里边，他所提到的这几点，比如第一点提到说理解人的全面发展的思想，所以他在讲学生观是其实是讲到了人的全面发展，那其实也是讲学生的一个全面发展，对吧？哎，就是学生观里边所提到这个全面发展的一个观点哈。那第二个讲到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哈，以人为本的含义，以人为本的含义。那么在教育教学活动当中呢哈，哎，都做到以学生的全面发展为本，学生的全面发展为本。哎，就是为让促进学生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哎，促进学生的一个全面发展为本。那第三个呢是运用哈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哎，在教育教学活动当中呢哈。公正的对待每一个学生，不因性别、民族、地域、哎、经济状况、家庭背景和身心缺陷等歧视学生。大家可以看到哈，他这里边是不是告诉你学生观是什么了？对，他就是以人为本的学生观。那我们在讲这个教育观时哈，我们就给大家说了，我们的教育观就是素质教育观，对吧？就看你这个学校行为或者老师行为符不符合素质教育观。如果符合，好的，那么就正确的；如果不符合，那他们就是错误的，就是不合理的哈。这里边也是哈，你就看他的学生观是不是以人为本的，你就拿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去分析问题就 OK 了。那么在这里边你要注意的哈，这以人为本的学生观里面就讲到了我们应当公正的对待每一个学生。其实这些字眼大家在教育观里面应该也接触过，对吧？也接触过的哈。那么公正的对待每一个学生里面所提到说，不因性别，就不因为他是男生或女生区别去对待他，对吧？不因为民族，不管他是汉族还是少数民族的，我也不会区别对待他。然后不因为地域，我不管他是属于东部哈发达地方还是中部西部落后地方，哎，不因地域哈去区别对待他。不因经济状况，不因为他家里的经济条件哈，哎，不管他是不是富二代呢，我都应该公平的去对待他。哎，还家庭背景哈，不管他是不是官二代，对吧？家里是不是有人做官的，我也不会因为这个去区别对待他。哎，不因为哈这个身心缺陷，比如他是残疾人，那么我也不能因为这个原因呢去哎歧视对待他哈。哎，甚至还可以说，比如关于成绩，对吧？我也不会因为他学习成绩差，然后歧视区别对待他哈。哎，这是我们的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哈，里边所强调的公正的对待每一个学生。那第四呢，又讲到说设计或选择丰富多样、适当的教育教学活动呢，哎，这种活动方式呢哈，因材施教，以促进学生的个体个性发展。哎，这是。也是在讲说我们学生是以学生为本的，对不对？那学生哎，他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就要哎设计各种各样的活动呢，去因材施教，去促进学生的一个哎健康发展。好，这是我们的考纲哈，考纲。通过考纲，大家大概就应该了解我们的学生观就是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哈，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如果你再说一点吧，你也可以说全面发展的学生观哈。不过呢，重点是在这个以人为本，它也是我们考纲里面着重在强调的一个点。好，那么我们就来看看以人为本的学生观说的是什么哈，说的是什么。那么在讲以人为本学生观之前呢哈，首先要给大家讲一讲我们哈历史上的学生观是什么样子的。哎，历史上的学生观是什么？那么在我们历史上的学生观里边哈，你可以说有两大派，一个说的这个学生观呢讲的是老师中心论，另外一个说的是学生中心论。那么在这里边，首先第一个哈说这个哎教师中心论，教师中心论呢它其实是哎这个德国的哈，德国的这个教育家。赫尔巴特他的一个主张哈，他主张里面说教师中心论，那也就是说他强调是老师是中心，对吧？老师在这个教育活动中占有这个主体的位置，那学生呢只能是服从老师，这就是哈教师中心论，他强调教师的权威性。所以大家如果考试时上碰到说那个强调教师哈的权威性的，那么是哪个理论，那么你就要选择赫尔巴特的哈这个教师中心论。那么第二个说是学生中心论，那另外一派呢就认为哈应该是学生是中心，那学生呢哈他就是一个生长生活，对吧？生长的一个过程，他是个经验的一个改造哈。哎，学生呢是中心，儿童是中心，我们应该从实践当中去让他去学习，让他去成长，这就是这个
美国哈，杜威的一个观点，美国杜威的一个观点哈。这就是哈，我们的一个是教师中心论，另外一个是这个学生中心论，这个大家都要了解一下哈，了解一下。好，那么根据这两大派啊，一个是认为老师应该是主要的，然后另外一个是学生主要的哈。那么我们就根据这两大派呢，其实它在不同的国家、不同的地方哈，哎，不同的时代呢，它又流行了哈不同的一些观点，大家你可以来看一看哈。比如第一个哈，他所说的就是儿童是小大人，儿童是小大人，看到这个。这个名字其实你都知道，他就把儿童看成了一个大人，只是这个大人呢比较小，对吧？叫做小大人。那他主要是说，我们把儿童的哈，也就把儿童看作的哈，我们一个微型的一个大人。哎，儿童呢，他是可以像大人一样去思考问题的。但是大家知道，实际生活当中，儿童不是这个样子的，对不对？哎，你不能够拿你看成人的标准去看这个儿童的哈，哎，毕竟他的这些，比如像生理呀、心理呀等等各个方面，他发展还不成熟，对吧？他有自己的身心发展规律特点的哈，你不能够哈，期望哈这个儿童像大人一样去思考问题、去解决问题的，哎，所以我们就说儿童是小大人，其实他有不合理之处的哈，是有不合理之处的，因为呢，儿童呢他有自己的身心发展规律，我们应当尊重他的身心规律哈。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我们说这个，其实对于幼儿来说哈，你要跟他说2啊3呀这些数字，其实他没有印象的，没有感觉的。但是如果你跟他说，比如拿玩具来说，比如2个玩具哈，这3个玩具啊，你跟他这样去指，借助哈这个玩具，借助这些比较就是这个比较形象的东西呢，让他去学习东西可能就要好一些。哎，你不能够直接跟他说23哈，他根本不懂23是什么意思，对吧？所以这里边我们应当遵循他的一个身心发展规律哈，不能够把他当成大人去看。这是第一个，儿童是小大人。那第二个说儿童是白板，儿童白板是说什么呢？就是儿童哈，他就是一张白纸，什么东西又都没有，那么我们老师就可以随便的去画，哎，随便的去涂抹。那么在这里边哈，他就把儿童看成一个被动的一个个体，对不对？而这里边老师呢就可以随便的去写，随便的去画，哎，随便的去填写的哈。那么在这里边，他强调了这个外界的一个作用，而忽视了儿童作为个体他的一个内在价值，他的一个主体性，对吧？所以呢，他也是不合理的哈。同时呢，在这里边呢，大家注意，白板说哈，他的一个倡导者就是我刚才给大家说的那个洛克，对吧？哎，洛克哈，这个你可以了解一下洛克。那么第三，儿童是私有财产。儿童是私有财产，这里边他又强调了儿童呢，他就是比如是班级的，对吧？家庭的，甚至是国家的一个财产哈。他更多强调哈，他对是对依附于家庭、依附于这个社会、依附于国家，而没有强调他的一个主体性。哎，所以呢，他也是不合理的哈，他也是不合理的。他是班级的财产，是学校的财产，是这个家庭的财产，而没有强调他自己的一个内在价值，他自己的一个需求，所以呢，他是不合理的哈。说这种私有财产是不合理的。我觉得这个呢，大家你最典型的就是我们可以去想一下，比如中国古代的时候有那种童养媳，对吧？哎，这样的这个孩子，这个儿童呢，就是他们国家的一个，不是他就是他们家庭的一个财产，对吧？私有财产。等你长大之后呢，对吧？就可以到其就是放到其他家里边去养，对吧？卖个钱可以，哎，他就认为了成为他那个私有财产了。还包括大家比较前一段时间可能看过那个电视剧叫做《芈月传》，对吧？《芈月传》里边像那里边哈，像芈姝啊，对吧？像这些孟莹啊等这些这些国家的那个公主哈，她其实就是他们国家一个私有财产。等她长大之后呢，她就要哈到另外那个国家去做人家的妃子，对吧？哎，她就做人家妃子哈，它是属于国家一个财产，到时候呢就这样去用的哈。儿童是私有财产，它也是不合理的哈，忽视了个体的一个需求，个体的一个价值。那第四呢是儿童是花草树木，儿童是花草树木，那就意味着哈，它是花草树木，那肯定需要有人去剪，对吧？有人需要去裁剪的。那么这里边老师就是园丁，对吧？哎，那么这里边一说老师园丁，那么意思就是老师要去。哎，去裁剪这些花花草草哈，花草树木的，那么他又强调了外界的作用，同样又忽视了他的自己的一个需求，对吧？儿童他有自己的需求啊，他不是被动的被呵护、被的被养的哈，哎，这种东西，所以呢，他也是不合理的啊，有不合理之处。第五说，儿童是未来的建设者，那么这里边他强调了儿童他
哎，是对国家有作用的，对不对？有贡献的，所以说是儿童是未来的建设者。那他这句话，你如果哎用的比较多的话，那么也会忽视到儿童的一个主体需求，它的主体价值的哈。就是儿童是未来的建设者，还有说儿童是有能力的主体。那有力的能力的主体，这里边确实他强调了儿童的一个主体性，对吧？儿童的一个价值，儿童的一个需求。但是呢，他可能就会过分的去忽视了儿童对社会、对国家的一个作用。所以呢，他也有不合理之处哈。不过呢，目前来说，如果我们把五和六合起来，把这两个加起来，那么他就非常符合我们社会主义哈对这种儿童的一个定位，对吧？哎，既有自己有一个主体，同时呢，又是对社会的一个建设者，对吧？对，是国家社会的一个建设者。五和六加起来呢，就是非常符合我们目前所认为的这个儿童的一个定义哈。那么这就是我们的六种这历史上的学生观。那这六种历史上的学生观呢，大家大概去了解一下就行。他们就是在不同的地方、不同的时代、不同的国家先后流行过哈，这些观点。这些观点呢都有不合理之处啊，都有不合理之处的，这个你知道就行哈。那么第二个我要给大家说的就是我们现在所提倡的这种学生观，就是刚才提到的以人为本，对吧？以人为本思想的一个蕴含哈。那么在这里边哈，你要注意，首先第一个就是以人为本呢，是人的全面发展思想的一个进步。哎，其实这个学生观呢，有全面发展这种学生观这种观点，但是呢，目前来说，我们更提的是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哈，以人为本的学生观。而这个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呢，也是指哎人的全面发展这种学生观的一个进步。那么第二个要给大家去讲，就是以人为本的这个内涵哈，内涵里面提到，比如第一个是科学发展观中的以人为本，哎，科学发展观中以人为本。那其实我在上面也给大家讲过，科学发展观里面的以人为本，其实就是育人为本，对吧？育人为本哈。那么作为学生观的一种哈，以人为本的这种观点里边，它有强调几点，你也可以来看看哈。比如第一点，在教育活动当中呢，坚持以人为本，必须以学生作为教育活动出发点，必须以学生作为教育活动出发点哈。哎，其实这个跟我们前面讲的也一样的，就是学生是出发点，学生是落脚点，学生是中心，对吧？这个哈，我觉得你在考这个综合素质里边，这个观念一定要有的哈。哎，中心是学生，出发点是学生，落脚点依然是学生。哎，这个是我们这个哈。那第二个说，在教育活动当中呢，坚持以人为本，必须以促进学生全面发展为目标。哎，以学生的全面发展为目标哈。那么你知道哈，我们说的这个一说学生，那肯定是全面发展，对吧？跟我们前面素质教育一样的哈，也就是德智体美劳都要发展，德智体美劳都要发展的哈。好，第三说教育活动当中呢，坚持以人为本，务必须面向全体学生。哎，素质教育里边也提到了，对吧？要面向全体学生的哈。哎，这些呢都是我们在这个之前其实都给大家去说过的哈。好，这是我们的第二个哈，关于以人为本思想的提出与蕴哈，蕴含。那么第三呢，我们要给大家去说一说我们现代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哈这一部分东西了。那这个知识点呢哈，你看这个标记哈。五星级的哈，跟我们的教育观一样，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知识点哈。那么大家在后边，比如答那个材料分析题，哎，让你从学生观角度去分析材料时，你就可以哈去借助这些理论了，哎，就可以借助这些理论。那么这个观点有什么东西呢哈？我们具体来看看。比如第一个，他讲到说，学生是发展中的人哈，要用发展的观点认识学生。学生是发展中的人，要有发展观点，哎，去认识学生。你可以把这个以人为本的学生观呢定义成发展人，发展人哈，发展人，就是学生是发展中的人，要用发展的观点认识学生哈，哎，可以定义成发展人这个特点。那么它下面又下设几个观点哈，其实这个细设的这个观点，大家可以不用去那么区分，你只要知道它这一点都在讲它发展人这个特点就行哈。那他怎么下设的呢？比如说，学生的身心发展是有规律的，学生的身心发展肯定是有规律的，对不对？他有什么哪些规律呢？比如顺序性，对吧？他这种发展肯定是从简单到复杂，从低级到高级的这样一个过程去发展下来的。哎，这是顺序性。哎，阶段性，比如不同的阶段肯定有不同的特征，这是阶段性。不平衡性，就是说你同一方面在不同时期它发展也是不平衡的，对不对？不同方面它也是哈，这发展速度也是不平衡的，这不平衡性。互补性，哎，比如这一部分能力不太好，那其他部分呢去补偿的，这就是互补性。然后呢，个别差异性，
个别差异性，个别差异就是人和人之间是不一样的，对吧？你想一想，学生和学生之间肯定也是不一样的。哎，这是学生身心发展是有规律的哈，那这就要求我们应该根据学生的身心发展规律呢哈，哎，能够去开展你的教学活动。哎，这就是我们第一个哈，就是发展人里面所说的发展是有规律的。那大家一般情况下，你在这一部分你做这个材料分析题时哈，基本上不会碰到这个规律这个特点的哈，你可能更多会碰到是这个发展潜能这个特点，学生具有巨大的发展潜能，所以我们应当充分信任学生哈。这里面提到了充分信任学生，给大家举个例子哈，为什么说这样说呢哈？哎，你要相信学生是具有巨大发展潜能的，哎，可能哈最开始他学习比较差，对不对？哎，他学习比较差，但是呢，他经过自己的努力哈，他可以成绩哎成为班里面学习比较好的。这时候呢哈，老师要相信学生，因为呢学生他是具有这个巨大发展潜能的。哎，那之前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个电影哈，叫做《我的少女时代》，对吧？那里边的那个徐太宇。就那个王大陆演的嘛，对吧？高能少年队里边那个王大陆哈，他演的那个徐太宇，我的少女时代哈，但他里边徐太宇呢，最开始学习成绩就很差，对不对？但是人本来其实就挺聪明的一个孩子哈，后来他学习成绩哈，考试考得很好时，老师不相信啊，在这里边老师就没有哈，没有以发展观点去看学生，没有相信学生具有巨大的发展潜能。正常的一个学生观呢，就应该以人文的学生观，就要求呢老师呢应该相信学生哈，他能够这样发展起来，他是有潜能的，这个潜能呢就看你有没有挖掘出来。好，这是我们第二个哈，第二点。那么还有，哎，学生是处于发展过程中的人，哎，学生是处于发展过程中的人，这里边你就知道，他既然是处于发展过程当中，那么他肯定会有一些问题，对吧？肯定有一些不足，那么他肯定会犯错误。这时候呢，你需要做到宽容对待学生哈。宽容对待学生，那帮助他去解决问题哈，不断的哈促进学生的进步和发展，哎，这就是我们学生是处于发展过程中的人，哎，这个特点。好，第四个呢是学生的发展全面发展，你要注意哈，就是我们的发展呢是全面的发展，哎，全面的发展哈，我们要促进他德智体美劳都要发展的，哎，这个哈就是我们第一点发展人哈，发展人这里边给大家讲到的。哎，发展人里边就说了，学生是发展中的人，所以我们应该用发展的观点去看学生。哎，在里边又下设了几个点，比如说学生的发展是具有身心发展规律的，对不对？学生具有巨大的发展潜能，学生是处于发展过程当中的人，学生发展是全面的发展。那么在这里边哈，如果材料里边一旦有，比如说学生有巨大发展潜能这样的一个倾向意思的话，那么你就可以去答这个发展人这个特点哈。哎，那么你怎么分析呢？就是通过刚才给大家说的这个点儿，它有体现，你就把这个点儿体现出来，然后呢再说它是哎体现了这个学生是发展中的人哈，要用发展观点看学生这样的一个表述就行。好，这是我们哈第一个发展人的这一部分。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哎发展的主体哈。如果发展主体给大家起个名字的话，那么大家就可以叫做主体人。哎，主体人这个特点哈，主体人。前面是发展人，那个这个是主体人，就是学生是发展的主体。那么在主体人里边，他也下设的几点，你可以看一下，学生是教育活动中哈具有主体地位的人，哎，具有主体地位的人，对吧？然后呢，哎，你就说明哈，在整个教育活动当中，学生是主体，你应该以学生为主的，不能够是老师在那讲，对不对？不是老师在讲的哈，是学生在学的，所以这里边我们要尊重学生的主体地位，然后调动学生学习的主动性和积极性。调动学生学习的主动性和积极性哈，哎，这就是我们的主体人里边的第一点，主体地位。那第二个点里边讲到他的主体需求，主体需求哈，就是说，哎，学生在教育活动当中的哈，他是有主体需求的，哎，那个这个需求呢哈，不仅有知识上的需求，还有情感需求。那他在学习肯定有知识的需求，对不对？举个例子哈，比如呢，老师说我要讲这篇文章，我用两个课时去讲，哎，突然间有学生站起来说，老师，我认为讲用一个课时就可以讲了。这就是他的对知识的一个需求，对不对？或者老师没有讲的知识点，他想学，这也属于知识的需求。那么情感心理上的需求，比如哎，老师哈，老师给大家布置作业，然后学生做那个老师布置作业之后，学生后来他都会看老师的评语嘛，对不对？老师学生们都希望得到老师比较肯定的这些评价。那这里边情感心理需求就在这里边体现，对吧？学生希望老师能够关注自己哈，能够关注自己，能够给自己一些好的一个哎。关心哈，那这里边都是情感心理的需求，哎，当然还有比如学习需求，对吧？知识学习的需求其实就是在前面给大家说了哈，哎，比如他想学这个知识点，对吧？这就是知识学习的需求，或者说是哎，
你想说两个小时，两课去讲完这篇课文，学生直接说一课时去讲完，那么这也是他的一个知识学习需求哈。另外一个就是情感心理需求。好，这是第二点哈，这个主体需求。那第三点里面讲到说，他是在教育活动上具有主动发展可能性的人，主动发展可能性的人哈。那比如你最开始学生哈，他没有什么写日记的这样习惯，慢慢的他自己去养成了，那这里边他是不是有主动发展可能性啊，对不对？慢慢的就这样去写日记，慢慢的成为一个作家，这就是主动发展可能性哈。第四呢是责权的主体哈，也就是说学生呢是权利的主体，对吧？他是权利的主体，我们应当尊重哈，维护他的权利，维护他的主体权利。好，这就是我们的这个主体人里边给大家重点去分享这几点，主体地位、主体需求、主动发展可能性以及责权的主体哈，责权主体，这是我们的这个主体人里边的。那下面还有第三，完整人。完整人哈，学生是完整的人，要将学生作为一个整体来看待，完整的人应当作为整体看待。就一个学生呢，他是生理、心理和社会文化的一个统一体，他不仅有生理，对吧？心理还有想和这个社会哈，这个那个是统一在一起的一个个体。那么人生理、心理和社会文化性的哈，各个方面也具有其具体的一个完整的构成。其实也就是说呢，一个人哈，他有生理，对吧？有心理，还有社会文化的一个需求的哈。那么他是整个来说，这个人是整体的，但是呢，他这个需求呢是，是很多很多的哈。他这种需求是很多的，他是一个完整的人，肯定是要有这些组成的哈。好，这是学生是完整的人，完整的人这个特点哈。那一般情况下，大家不会用这个哈，大家你基本上不会用这个分析的。如果哈你分析的话，比如什么情况下你可能会用到这点去分析呢？比如这里边哈，那个学生，他一方面哈，他学习能力挺好，对不对？他还想得到比如老师啊或同学们一个关注和关心哈，然后呢想融入到这个班集体里边，那这里边就可以说这学生是完整的人哈，要把学生当成一个整体去看待哈，这你就用这样分析就行。但一般情况下大家不需要这个的哈，大家用这个点分析材料用的比较少一些。第四点呢，这个呢大家肯定会用到的，就是学生是独特的人。学生的独特人这里边你可以叫做哈独特人。前面那个完整人哈，前面是完整人，这个人是独特人，这个你可以归成独特人哈。独特人这里边他提到这一点，这几点哈，你看，第一，人的全面发展是不同于不同方面的平均发展、均衡发展，不是哈不同方面的平均发展、均衡发展。你的全面发展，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不是哈你德智体美劳的平均发展和均衡发展，就是德智体美劳都达成一个分数线，不是这个样子的哈。这里边第一个你需要注意的，第二个，人的全面发展呢，不是所有的人按平均水平发展，不是这个人的全面发展，并不是说哈，我们所有人都按这个，比如这个六，跟当时我上一节给大家举的例子，比如说都按60分这个线去说的哈，不是所有人都是平均的水平，那么这里边就提到说，全面发展学生观呢，就要承认学生发展的差异性和个性，对吧？在全面发展的基础上呢，个性潜能得到充分的发挥，充分的开发哈。像这样的句子哈，大家你可以把它背下来，把它整理下来哈，去把它记下来。那后边大家材料提的时候呢，都可以引用这样的话去表述的哈。第三个讲的是每个学生都有自身的独特性，对吧？其实这个独特性呢，主要说是学生和学生之间是不一样的。学生和学生之间哈，学生和学生之间是不一样的。就生生之间只有差异的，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独特性哈，所以我们要珍视学生的独特性和他培养具有独特个性的人，那应该成为我们对待学生的基本态度，应是每个学生都到完全自由的一个发展哈。好，这就是我们的这个第三个哈，第三个是生生之间是有差异的，有独特性的。那第四个呢，讲述学生与成人之间是有差异性的，学生和成人之间是有差异性的哈。那所以我们就会知道，这个你不能够拿大人的个观点去看学生，对不对？那这是不一样的哈，因为呢，学生和成人之间呢，它是有差异性的，它是有差异性的。好的哈，那么我这里边就给大家去分析了以人为本的学生观里边的四点，以人为本的学生观里边四点，对吧？这里边就涉及到比如发展人，对吧？主体人，还有这个完整人以及独特人这四个部分哈，大家都要背下来，背下来。那么你知道每个部分下面哈，你都大概有哪些知识点，然后呢，尤其这里边比较重要的一些句子需要背，比如这里边哈，像这样的句子需要背一下的哈。每个学生之间都有独特的，都有自身独特性，学生之间是有差异性的，像这样的句子你都要去背下来的哈，都要去背下来的。
那么后边你去答材料分析题，比如这里边通过这个材料里边，你可以看到哈，学生与学生之间与学生是独特人这个点，那么就可以答，对吧？哎，如果可以看到它是就发展的这个特点，那么答发展性这个特点。哎，如果是这个看到它是这个看到的是它的这种主体人特点，那么你答主体人特点就行了哈。好，那么我们下面哈就来看一看，看几个练习题。那首先哈，大家可以来看这个题，就说这个于老师呢总是根据学生哈不同的学习基础设计这个课堂提问和练习，那这表明他怎么样？哎，根据不同的哈学生的一个特点，然后呢去设计他的一个提问和练习，那这表明他什么呢？你选择什么呢 ？A 遵循教学规律哈，实现学生的全面发展。那其实你说遵循教学规律吧，这个倒没有什么大问题，但这里边后边说的是实现他全面发展，这里边有没有提到他要促进学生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呢？没有体现，对不对？所以这个呢你就不能选。那 B 关注学生差异，促进全体学生的发展，那这个有没有问题呢？这个没问题，对吧？这个就是正确答案了哈。因为这里边说了哈，他根据学生不同的基础，对吧，设计的提问和练习，这说明他关注了学生之间的一个差异啊，关注学生这种独特性，然后他要促进全体学生的一个发展的，所以呢他没问题。那 C 呢说注重分层教学，这里边有没有提到这个分层教学呢？其实他没有怎么体现，对吧？分层教学里边，比如他说哈，对于这个高水平理解能力比较强的学生他怎么样，对于这个低水平或者学习能力比较差的学生他怎么样，这他有这种表述的话，那你可以说是分层教学。他只是在题干里面强调说，对于不同的学生他采取不同的一个提问和练习，所以呢你没法说这个分层教学哈，分层教学。那么而且是促进学生均衡发展，这里边这个均衡发展你要注意了，一说学生的平均发展均衡发展，这里边都要去小心了哈。那第四，四 D 上注重嘛循序渐进啊，实现师生教学相长，这有没有体现老师或学生的一个教学相长呢？他也没体现，对吧？也没有怎么说这个循序渐进哈，所以呢他肯定也不符合要求，应当选择二 B 哈，应当选择二 B。